那我们已经把这个脚手架已经创建好了，还有我们的这个Git 的一个环境也已经搭建好了。那下面呢，我们要接下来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具体的开发了。首先呢，我们的开发呢，就是把我们的这个界面啊，给它拆成一个一个组件啊。好，那在拆之前呢，我们有必要把我们的脚手架呢，去给它进行一个清理啊，因为或者是改造啊，因为它这个默认的有一些是我们不需要的，有一些呢我们需要改造一下。好，首先呢我们先去创建一个分支啊，因为现在咱们要不要直接在这个 DV 这个分支上进行开发啊，所以说我们 git check out 一下我们的杠 b， 我们的这个起名字啊，就叫 create components 啊。好，创建好之后呢，我们现在已经切换到了这个分支上。那我们小组成员呢，一般也是这样去做啊，就是说不要直接在 DV 上进行开发啊，因为起冲突的概率比较大。我们自己创建一个自己的分支，开发完毕之后再合到这个 DV 分支上，然后由组长呢再把 DV 分支开发好的呢合并到墨汁到这个 master 分支上啊。好，这里呢我们先去创建好分支之后啊，就可以继续了啊，继续。好，这里呢简单介绍一下我们的文件啊，我们的文件呢，这个是我们的说明文件啊，不去细说了啊，非常简单。这是我们的配置文件啊，里面配置了一些我们的一些脚手架的信息啊，主要就是有这个命令啊，两个命令，一个是 serve 就是开启服务，另外一个呢就是打包啊 build。 好， demo 的配置文件啊不说了，然后是 git 的这个配置文件，这里面有个 public 和 src 这两个目录啊，这个就是第三方模块啊，咱都知道啊。那 public 呢就是放我们一些静态资源的，比如说我们的这个脚手架的唯一的这个主页面啊，因为它这个 Vue 啊，它做的就是这种单页面应用开发嘛，所以说只有这么一个页啊。好，不管它。然后呢这个public 里面一般放什么呢，就放一些静态的资源啊，比如说我们一些通过全局引入的一些 CSS 啊GS 脚本啊，或者是一些静态的图片啊，对吧。好，然后在 SRC 上呢，就是我们主要开发的这样一个环境了啊。好，我们的源码基本上都会写到这里。那这个源码当中啊，有一个sets 呢，里面也是放一些静态资源的，比如说我们静态的这个图片啊。那这个跟 public 之间的区别是什么呢？这个sets 里面的图片呢，它最终会编码成这个 base64 的啊，咱们可以看一下。好，在我们的这个脚手架当中这个图啊，好 OK， 这个并没有编码啊，但是这个是可以选择的啊，它可以选择这个打包的时候是给它编码的，也可以选择不编码啊。好，那我们再来看我们的这个文件夹啊，那这里面呢一般我建议呢，就是咱们放一些小图标什么的可以放到这里啊，因为它最终可能会质量比较小的情况下就会给它转成 base64 的啊。然后我们的这个 public 里面一般就是放这个比较大的图片，对吧，这样的话呢这个就当一个静态的资源去访问就行了啊，它是正常访问的。好，而 sets 下面呢基本上你的一些资源都会最终打包到我们这个打包到我们的文件当中啊，或者模块当中啊，所以说太大图片不太好。好，然后呢我们这个里面的这些文件呢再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下啊，它默认呢咱们安装了这个状态管理啊，所以说有一个 style.js， 然后还有一个路由的 router.js， 这个 min.js 就是我们的主模块啊，然后我们的 app.vue 呢就是我们的这个主组件啊，然后我们的 views 里面放的也是组件啊，
但是 Vue 里面和 Components 里面其实放的都是组件，大家可以看到。那它们的区别是什么呢？就是一般情况下呢，我们的 Vue 里面呢，就其实放的就是页面级别的组件啊。啊，这个页面级别的组件呢，它复用性呢是比较小的啊，所以说是一个整页进行创建的，我们就放到 Vue 下面。而 Components 下面呢，就是放一些公共的组件，比如说我们要在很多个页面当中引入的组件呢，咱们就放到 Components 下面啊就可以了。好，那这个呢也不是说绝对要这样去做的啊，这是根据个人的一个这个喜欢的方式吧，可以自行的去进行组织代码啊，但是大致上是这样的，就按照他交互家给的这样一个规范去做就可以。好，然后呢我们现在呢就把我们的这个项目啊介绍完之后呢，给它拖拽到我们的这个 VS Code 当中。好，好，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把它打开啊。 OK， 好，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啊，这边有一些提示啊，我们先把它关一关。好 ，OK， 大家可以看到啊，那这个初始的这些界面呢，我们可以先去改造一下，因为我们要做的项目啊，它这个默认带的其实是我们可能不太需要的啊，我们要改造一下哈。大家看一下我怎么改造啊。首先呢我在我们的主组件当中我把这个样式不要了，对吧？然后呢这边呢它这个配的路由啊，我们只留一个 route view 啊这样一个路由就可以了。好，非常简单。然后呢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路由和这个状态管理啊。现在这个路由和状态管理呢，它其实是这个写一个单独的 ZS 文件啊，那随着我们的项目的一个扩展呢，我们可能会有更多的路由和更多的这个状态管理啊，所以说我们为了以后可扩展呢，我们最好是创建文件夹啊，就是这个可以做更多的这个相关的事情。好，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做的啊。首先我先创建一个 routers 啊，然后呢我们把这个 router.js 拖进来，然后呢再来创建一个 styles 啊，然后把我们的这个 style.js 拖进来。好，拖好之后呢我们把这个名字啊最好改一下啊。为什么呢？因为首先第一点就是这个名字它多加了一个文件夹之后啊，这个在引入的时候你会多写一层啊，所以说这个不是很方便。还有就是我们最好呢就是统一，因为我们这个文件呢有了文件夹之后啊，里面都可以叫成 index， 对吧？那叫成 index 呢它有个好处是什么呢？脚手架它默认呢这个 index 叫成 index 名字的时候可以不用引这个文件啊，那就省略了一个引入的这个文件名啊，所以说直接引到这个routers 就可以了啊，所以说我们就改成 index 啊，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统一一下啊，也是叫 index。 好，改好之后呢我们现在呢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路由啊里面写了什么，对吧？啊，咱们一点点来改造一下啊，把这个代码改造一下。好，首先先去这个 min.js 吧，主模块吧，因为这个地方要改了，对吧？啊，因为加了文件夹，这时候我就不需要再后面加一个什么index.js 了，对吧？啊，因为你已经这个命名成 index 就可以省略了啊，这个地方也是一样的啊，就 styles 就可以了。好，剩下的呢就不需要做太多事情了啊，这个大家也都能看得懂，就是渲染我们这个组件啊。好，组件呢刚才也改造了，就没有什么太特别的啊，就是一个简单的路由啊。然后我们把路由呢稍微改一下啊，路由这一块呢我们也是一样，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写法，它的写法呢其实是两种写法啊，它默认的啊。第一种呢就是这种直接 component 去写上我们的一个这个组件啊，这种呢就是在我们整个项目运行的这个一开始呢，这个组件呢就会被相关的代码呢就会被加载进去啊。
这样的话不太好。当项目比较大的情况下呢，这个会加入很多跟当前路由无关的这样的一些代码。那他还提供了第二种啊，这种呢就是按需的啊，lazy loader 嘛，就是按需载入啊，就是说什么意思呢？当我们切换到这个 about 这个路由的时候啊，我们才会加载这个 about 这个组件。如果不切到这个路由上的时候呢，这个组件是不会加载的。所以说这种按需呢方式会更好一些啊，对于大项目来说呢会比较好一些啊，友好一些。好，就是这里呢咱们就把它去了啊就可以了啊。好，去了之后呢我们自己去写一下啊。在这个写的时候我们要写哪些呢，对吧？其实看一下我们的这个静态的这个布局啊，大概呢现在有三块啊，第一块就是电影，第二块就是影院，第三块就是我的，对吧？这三块啊，所以说我现在呢先去创建什么呢，创建这三个页面啊，在 views 下啊，当然呢有可能这个每个页面当中还有一些相关的页面啊，所以说为了方便扩展呢，我还是一样的在这呢 views 下呢创建文件夹啊，比如说这个起名叫第一个就是我们的 movie 啊 movie， 然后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 cinema 啊，第三个呢就是我的，对吧？啊，那就是我们的mini 啊。好，有了之后呢这两个呢就没有用了啊，这两个就是它自带的 about 这个就给它删掉就行了，还有这个 home.voe 啊也给它删了就行了。好，然后在这三个当中呢我们也是再创建一个文件，起名也叫 index.voe 吧，同意一下，然后拷贝一下啊，然后放到这样吧，我们先写代码然后再拷贝啊。好，创建好这 index.vue 之后呢，我们先创建一下我们 .vue 文件的一个初始的一个结构啊。好，初始结构呢就是通过这个插件嘛，直接输入一个 s 就可以了，然后我们就可以创建一个这样一个初始的结构。然后呢现在呢咱不着急做功能啊，你先要把框架先搭起来，所以说我们这个来一个 hello 一个movie 啊。好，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呢拷贝一下啊，在这个两个里面给它粘贴一下，先把路由配一下啊。粘贴完之后呢我们需要改造一下，把这个改一下，首先先把我们的路由配好，好，然后这是我们的这个 cinema OK。 好，写好了这三个页面之后，我们怎么样把这三个页面啊给它配到路由里呢，对吧？非常简单，就是你可以直接在我们的路由这个模块当中呢引入，对吧？当然了为了路由呢它后期可扩展呢，咱们也最好是创建相关的文件夹，而不是直接在这里面去引，因为这里面在这里面去写的话会越写越多啊，导致这里面会很乱啊，很乱。因为我们都了解了模块化开发，所以说我们利用模块化的思想啊可以这样来做。首先呢在我们的 routers 啊也是一样的，创建我们的 movie 这就小写就行了， movie 啊这样一个文件夹，然后呢在它的下边创建文件就是我们的 index.js。 好， OK， 然后接下来把 movie 这一块呢复制一下，然后粘贴粘贴啊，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把名字给它重新改造一下，这个就是我们的 cinema 啊，这个呢就是我们的mini。 好，改造好之后呢我们先去配一下我们的第一个我们的 movie 啊， movie 点开它的 index.js 啊，然后呢我们输入 export default。 好，但这个字呢有点小啊，我们稍微的给它调大一点啊，让大家能够看得清啊，这是16，我们调成18啊， OK。 好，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啊就写一下 export default， 对吧？然后呢我们这个就配第一个啊，我们的 path 我们的路径啊就叫 movie 吧啊，统一一下，然后我们的 component。我们的组件呢就还是也是采用这种这个按需载入的方式啊，所以说就是我们的这个箭头函数啊，在这边呢它是
做法是引炮的啊，然后括号，然后引入啊。那这个时候呢，咱们要找这个我们的这个路径啊，比如说相对的路径啊，是有可能会比较繁琐的，对吧？你比如像这个 routers 里面，你要找这个我们的 components 或者是 views 里面的页面啊，其实是需要考虑这个路径的问题啊。在 Vue 这个脚手架当中，给我们提供了一个 at 的这样一个符号啊。这个 at 符号呢，表示就是我们 src 这个目录啊。所以说有了 at 之后呢，我们就可以 at 一下我们的这个就表示 src 了嘛。那我们就可以接着往下了，对吧？我们的这个 views 对吧？啊，这个页面在 views 下面，然后再去找到我们的这个目位啊。好，在这儿啊 ，OK， 好，引好之后呢，我们现在呢已经有了，就把它配到我们的这个路由当中。好，这个就不要了，这没有用啊。import， 然后我们的 move from 我们的那 move 的 router 吧，啊，其他的名字啊，然后 from 我们的这个它下面的这个。啊 ，move， 好，这个页面 ，OK， 然后把它配到我们的这个地方，啊，配到我们，好。首先配完之后啊，咱们就可以去看一下这个到底能不能出来效果啊，然后再去做其他的复用的啊。所以说在这里面呢，我们输入我们的斜线啊，我们的 move， 好 ，OK， 大家可以看到呢，这时候呢也没有报错，然后这个也渲染出来了。那这个 OK 之后啊，那我们就可以去把咱们的剩下的那两个 cinema 和 mini 呢给它配一下啊。所以说同样的手法啊，这同样的手法呢，我们就拷贝一下就行了。嗯，好，在这边配一下我们的mini 啊。好，配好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个也配一下。粘贴好 ,OK, 然后呢我们在我们的主模块当中呢，路由的主模块当中呢，再把它引进来啊。好，我们可以快速的复制两份啊，然后在这里面把名字给它改一下。然后呢我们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啊，选择到它。然后是我们的 mini， 好 ，OK。写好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两个呢配到我们这个主路啊，这个总体的这个路由上啊。好，配好，好，配好之后呢，我们去看一下效果啊，这个是没问题的。然后我们再换成我们的 cinema。好，我们刷新一下啊，看一下现在这个 cinema 这个没有出来啊，那说明这个写的有点有点问题啊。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具体问题是什么，它也没有报错啊，那我们就去检查一下。好，在这里呢我们就是看一下我的这个地方路由这地方没改是吧。好，我们要改一下啊，然后同样啊这边的路由也是没改，就是路由的地址啊咱们是没有改啊。OK， 改造好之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好，这个还是有点问题啊，我们看一下什么问题啊。这个地方的单词写错了啊。OK， 这回就出来了啊，然后再看一下我们的 mini。好。OK， 好，那这样的话我们现在我们这三个电影影院和我的这三个页面的路由呢，咱们算是先给它改造了一下。